瓜小剧场。哎呦，原来那个日渐走红的灌汤包就是小北辰你啊。什么灌汤包？我是小甜包，你谁啊？连我的名字都叫错。我是谁？哼哼，说出来怕会吓破你的熊胆。来来来，说出你的大名，我小甜包可不是吃素长大的。听好了哈，本熊就是威震熊熊圈的当红顶流女明星，人称斧头山一枝花的千亿公主陈荷花，花姐是也。哈哈，真是笑死个熊了。什么狗尾巴花？对不起，没听说过，我只知道我妈是基地之花。小小年纪目无尊长，你信不信花姐我分分钟让你这个小包子皮现分家。这么厉害，你是几届的啊？我是二零届的。我是22届的。咱们井水不犯河水，有代沟哦。咱们同属二零后，有啥代沟？花姐我可是老少皆宜，可甜可咸。话不投机，我喝奶的时间到了，魂聊你且等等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听说你最近炙手可热，斧头山道上的规矩，但凡是谁想红，就必须先到花姐这里来拜个码头。什么码头？咱斧头山有码头吗？没听说过。简直就是朽木不可雕也。不过我看你长相标致，秀色可餐，这样吧，拜码头免了，你直接入我花门吧，以后有花姐罩着你，这可是莫大的荣耀哦。对不起，我现在自创了包子门，没空。什么情况？这才几天啊，斧头山的小熊仔这么没规矩，都敢自立门户了。我说这位花大姐，你还在梦游吧？现在大家都各立门派，出来单干了，你落伍了。大胆小笼包，竟敢造次，你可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。对不起小甜包，我还没到法定喝酒年龄，敬酒罚酒都不吃。不过我现在正处于断奶期，被关了禁闭，迫于形势。这位姐姐，你要是有奶的话，我可以考虑入你的花门。你哈哈，有奶便是娘，你要没奶一切免谈，再见。哎，赤峰日下，不好混了啊。花姐我竟然被22级的熊孩子调戏，地位堪忧，地位堪忧啦。呜呜呜呜呜。